很心急拥抱，所以在祷告，求甜蜜以前带着你漫步，游历过旅途，等一天终老，生老病死一起细数。原来慢慢靠近，更珍惜这一吻，而我停留是为了你，要给予你护荫。情太过汹涌将心海，而我却会忍耐，但求来日你醒过来，这份情像翅膀打开，还没有相拥别意外，神教会我等待，待情流像细水才去承诺你无止境那份爱。能为爱恋哭泣安奈，情信记进心内，但求能学会依靠神，爱比驯服过更精彩，连地老天荒亦不更改，时间永远等待，等你情愿那天才去承诺你无止境那份爱。我哋都市人好多时都即系好快，即系爱嚟得快去得快，我哋其实原来唔知道爱同爱情嘅分别。我在唱这首歌的期间，我很感谢神令到我摆低了一段我纠结了很久的关系，一段不属于我的关系。我想起在当中，即其实我们爱到底是什么呢？即是不是一段很短暂的爱情？里面有一句歌词我自己觉得我很印象很深刻的，就是能为爱恋学习按耐。其实这件事原来我一直都没有想起过，就是其实爱里面我们是需要忍耐。我在这段关系里面流了很多很多眼泪，我想起我的委屈，真正的爱不应该是这样。我中学的时候已经开始信主，但是我离开了教会十年。我很感谢神给这个机会我参加这个场比赛。我在里面这十年里面，我经历了很多很多低潮，做错了很多决定，离开了神，我甚至去玩占卜，我甚至去玩水晶，直到我有机会参加翻这个歌唱比赛，他提醒我我是时候要翻屋企了。他告诉我听，你行了很多错的路，我用诗歌去将你带翻屋企。这十年里面，特别是最近这两年，我经历了很低很低潮，我已经失业了六次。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就是我很感谢神在给唱歌这个天赋我，令到我在很低潮的时候，令到我知道有一样东西是可以令到我一直坚持下去。我甚至曾经祷告，我问过神，我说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我说我在这十年里面经历过这么多这么不堪的东西，经历过不堪的关系，你是不是打算不要我了？我很多谢神给这首诗歌我，我在我唱的时候好像帮我做一个 checklist 去告诉我，到底我要怎样去爱人，